贴钱播报，新奇科学早知道。相信很多用户外出游玩时一定会购买自己喜爱的产品，退税成为我们最大的烦恼。机场长长的队伍，有些机场还要开箱验货，非常耽误时间。最近中国两大移动支付平台微信和支付宝与退税公司达成合作，中国游客可以通过各自的手机程序进行退税，微信支付还计划提供海外店内即时退税服务。中国游客比其他国家的游客更快地使用移动支付，并且中国是移动支付使用最多的国家，这一现实催生了微信的该策略。据 iResearch 的调查显示，2016年中国的移动支付交易达到了5.5万亿美元，成为世界上最大的移动支付市场。移动支付的使用渗透了海内外食物派送、打车和店内支付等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对此，微信支付和支付宝也在扩大他们的业务。通过即时退税服务，用户可以在退税表格、在机场柜台盖章并获得批准后，立即以人民币结算退款，并立即退款至其微信钱包或支付宝账户。